接下来我们要跟大家介绍就是那个栅栏的部分哦，因为我们总是要有一个内外的区隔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如果呢你在这边做的像这样的庭院，那你要做一个区隔，你可以找在左手这边，你可以找找看，你找栅栏的栅或栏杆的栏，哦，你可以找到很多。有没有栏杆的栏？你会找到下面这里还有很多。那么其实呢，如果我们找那个户外的，因为所以我们展地在前一段时间，其实它也有新增的，好像那个树的围篱，你可以往下走，往下走，有没有？这里有高的，然后我们再往下走，这里也有比较矮一点的，好像这样子，甚至它也有樱花啦，好像这样子的。好，所以如果说你要这个，我就把它拉出来，放过来。好，你可以看到我们下面这边就有一个这样的树的围篱。那你可以看到，就是说这里的话呢，你如果这样一个当然是不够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把它直接拉伸放大，这样是不是很丑？对不对？整个树都变形了哈，所以说我们就不是用这种方式。那么像各位平常在 Illustrator 啦、那个 Photoshop，我们是不是有就是图层或物件的对齐工具？我们在这边也可以。好，那现在呢，你要复制，我要一次摆放很多个的话，要怎么做？你可以看到哈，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如果是用 Adobe 的软体，就是按键盘上的 Alt 嘛。但是大部分，包括像 Office 啊或其他软体，通常都是搭配什么？这个按键，Ctrl。所以呢，我可以按住 Ctrl 键之后拖曳。各位，你有没有注意到老师的滑鼠下面多了一个加号？那这个时候就会变成复制。当然，如果你还想要水平或垂直的复制的话，我们就多按一个 Shift，这样就可以变水平的复制出来哈。好，有同学要进来的，好，有同学有问题吗？我看一下，上课会啊，佩准，我们会有录影啊。苔藓说要改名字哦，这个是因为这个名称的话是那个叫做什么？就是你的 Google 账号的昵称呐，你要进到 Google 里面去改，这样了解吗？两位这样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所以因为你用的是一般的那个 Gmail 账号嘛，好，那这个就是你原本 Gmail 账号的那个昵称。好，OK，那我们再看一下，好，回到刚刚这边来哈，我们刚刚这样按住 Ctrl 键，它就会做复制的，按住 Shift 键就会水平移动或垂直移动。那既然你现在复制了一个。我一变二，二可不可以变四？可以嘛？那我按住 Shift，我可以加选前面的，这样两个就一起选起来。那我就一起来复制，再按住 Ctrl，按住 Shift 拖曳它，两个就变四个。那当然四个就可以变八个嘛。好，你可以这样，也可以继续再延伸下去。我再从这边按住，再继续往右边增加。好，最后我只要再一个就好了。好，再拉过来。所以，透过刚刚这样的复制，我的下面这边就已经有这么多个。好，那这边顺便提醒大家一下，我们之前有修改过这个设定哦，在这边叫做参数设置。好，你们现在没有看到哦，来，我把画面抓过来，有没有参数设置这边？那你从这里进来之后呢，我们以前有改过一个地方。诶，老师这样把画面放大，你们的画面应该也有跟着放大吧？有没有？你们的画面有放大吗？有。有哈，好，我们以前的话，在这个地方有修改过哈，就是叫做。
在鸟瞰图视图中以物件为中心，好，这个功能我没有打勾。所以说，你这个地方有勾起来，它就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当我点到这个物件的时候，这个物件就会放在我们画面的正中间。所以如果你要看，哎，我要看别的地方，这样子会比较偏上面嘛，你就点到最大的，像我就点到上面地板，地板就会自动放到正中间。好，你要看别的地方，比如说我要看这里，你就用这样去移动就好了，它会把你所选到的物件放在最正中间。当然如果你要看石头，你也可以在 3D 视图按右键。好，这里呢你们现在没有看到，在这里，好，你选到之后按右键选择物件，这样也可以，它也会自动把它放在正中间，跟我在上面选一样。最后你也可以从左手边这里，好，这个都是一样的。好，所以如果说你要看整个完整画面，你就点整个画面最大的地方就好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这样有了，可是呢这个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它中间的这个间距，好，或者甚至我们要设定一下，如果万一我刚刚在调的时候没有对好，那这个部分要怎么做？我们可以先把这些数都全部选起来。那要怎么选？你可以用这样子从下面框过去，这是一种方式。好，但是像我们这样一框的话，是不是框到很多东西？你有一些东西就会多选到的，所以你可以按住 Shift， 好，因为 Shift 是加选也是减选，你再把多选的点一下，它就变减选，这是一种方法。那你也可以找左手边，就在这里，你就按住往下拖曳，好，按住滑鼠不放，往下拖曳。这样也可以选起来 ，OK， 好，所以你的选择的方式很多。那我现在选起来之后呢，你就可以找到我们的选单哦，找到家具这边，你会发现家具这里呢就会有这样的选单跑出来。有没有感觉这个东西跟各位平常在 Photoshop 与 Illustrator 看到的是一样的？好，上面这几个到这里是对齐的方式。下面呢就是它间距水平或垂直分配的方式。那我现在已经对好了，我只要去加上水平的分配就可以。那建议大家，就是因为它对齐的基准是以最左边的这个跟最右边的这个当作基准，所以你只要把第一个跟最后一个位置把它设定好就好。好，那这样子呢它就以这两个为最左边跟最右边。好，所以我现在先确认一下，好，这里可以，好，那我再把它选起来 ，OK。现在呢，我就来对齐喽，我就选择这个水平对齐哈，水平的等距。好，现在我就可以确定每一棵树之间的间距都是一样的。那我下面好了，我就可以按住Ctrl 键加 Shift 键，按着往上一拉，那这个地方呢另外一边是不是就跟着 OK 了？好，那我点到地板，它就恢复到最大的检视范围，这样我们这两个都有了。好，所以这个部分呢各位你可以试看看，跟我们一般在使用这个 Adobe 软体基本上是一样的。等一下呢我们在前面这边好来做一个，就是那个墙壁的部分给各位做参考，好不好？给大家稍微两分钟练习一下咯。刚刚讲的部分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哦，又有同学要进来的。有没有刚刚讲的部分有没有什么问题？有没有觉得老师上课的画面会 delay 或是声音比较不清楚或太小声的？很清楚哦。好好好，画面上应该这样操作跟我们在教室上还 OK 吧？
可能其你们听到声音，也许会 delay 大概可能5秒左右啦，但是应该还算 OK。所以如果说你有问问题，老师比较慢回复的，你可以再举个手，在这边举个手，或者是在即时通讯这边留言一下，老师就会看到哈。好，这位文马白芍吗？这位同学，你有点来得晚了一点哦。还有那个谁，郑杰啊，睡太晚了吧？好了哈，反正这个线上课总是各位要有机会体验一下，利用这个时间，这2个礼拜，各位可以好好体验，看看你喜欢在教室上课还是在远距上课哈。远距好，因为在家，因为在家，对不对？你干嘛？我都没有看到。好，刚刚这个部分大家练习的如何？现在这样大家练习的如何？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好，阮婷说有坐着上课很好，至少是起床的。这样都没问题哈，OK，那我们就准备继续喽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好，OK 哈，那我们再来往下看一下，我们来画墙壁喽。这是我们第一次使用墙壁。墙壁的部分呢？你看一下上面这里有没有？在这边，这个地方。那我们上次有讲过，其实 Sum 3D 它制作模型的能力是比较有限的哈，就是主要就是做墙壁跟旁边的房间地板，这两个是它目前就是主要的那个，就是那个叫什么，做模型的能力哈。哎，有人有问题吗？好，看一下。没有，哎，是没有问题，是没有什么问题吗？你可以用麦克风讲，没关系啊。好，不小心按到的哦，没关系。有吗？还没有谁有问题？没有哈，好，OK。好，那我们再继续下去哈。我刚刚提到就是墙壁的部分是它的一个可以做模型的功能，那么。它的使用方式跟我们用房间是一模一样的，都是属于多边形的工具。因此，你只要按一下滑鼠放开，接着就移动你的滑鼠，就可以继续完成它。要结束的时候，就连按滑鼠2下就 OK 了。我们现在就来试看看，好，按下去，那一样会出现这样的画面。里面其实还是有很多的小技巧，好，那我们先按确定，我就在这里点一下，往下移动，往下移动，有没有？下面你可以看到这里就会有一个墙壁跑出来，这里，如果我只要做到这里，我就点2下到这边结束，OK。现在呢，下面就有一个墙壁跑出来了。它预设的这个墙壁的高度，墙壁的高度是250公分。好，在这边哈，从这里到这里，
是250公分，那它的宽度，墙壁的宽度是14公分。以目前来讲，如果你是要做围墙，当然250公分是比较厚一点，哦，比较高，所以我就可以把它调低。记得墙壁画完了，还是要麻烦你回到什么箭头的这个地方，好，所以我们呢就回到箭头的地方，按两下墙壁，没有点到，哎，它就会跳出自定义墙体这样的对话方块。你可以看到，在下面这里就有墙壁的高度跟它的厚度，我们就把这个地方改变一下。比如说，我只要120公分的高度就好，墙壁就变矮了。那么，墙壁本身是有分外墙跟内墙，就跟平常各位自己家里面一样。你们家的外墙跟内墙是会有不一样的材质跟颜色，所以呢，我们要怎么去判断到底哪一个是内墙，哪一个是外墙？你可以透过这样子哦，你看我们先点两下进来看一下好了，有没有注意到它有一个叫左侧的墙，一个叫右侧的墙。这两个分别都可以设定材质，只是我们必须要先知道哪边是左边，哪边是右边。你往下看的时候，其实呢，待会我们放大一点，你就会注意到墙壁本身它里面是有一个箭头的，这个跟你当初画墙壁的那个方向有关系。好，像这个来讲，它就是由上往下画，所以呢，我怎么判断墙壁的左右边，就是你人站在这里，啊，你的眼睛在这边，由上面往下看，这里是不是右边？这边是左边。相反的，如果你人是站在下面，那这里就是我们的左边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右边。哦，所以画的方向不同，会影响到什么？会影响到我们就是那个墙壁左右边，所以它左右边是一个相对的。你看我们上面这里，老师把它放大一点哈。你要放大 2D 这边的话，快速键是什么？就是 Ctrl 加上你们滑鼠中间的滚轮，往前往后，跟网页的放大缩小一样。好，所以这个如果你觉得比较常用的，你可以把它记下来。好，放大一点，放大一点。我点到这个墙壁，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个箭头？所以我当初是由上往下画的。那我就知道，在这边，这里是右边，这里是左边的墙。OK，好，知道墙壁左右边怎么判断之后，我们就进到里面来啦。我来纹理这里，右边是外面的。好，我来这里找一个红砖的砖。好，我们来看看有没有砖墙，没有。然后找红色的红，好。找找看，找找看，挖的，再来往下，这里有砖墙，好，这个效果很不错哈。那我按确定，确定，来，各位我们来看一下喽，有没有发现外面的墙壁这边做好了，对不对？但是里面的还没有，里面还没有，那我们就一样再点进来，点到左边的墙。刚刚你有用过的，不需要再找，它在这边就可以找到。好，所以我就从这边再点一下，这样两面就都有咯，有没有？这样我们墙就好了。那你就可以再找找看，看有没有那个栏杆跟门呐、啊。我们这里我记得有那种门呐、
哦，围篱的大门，好，我就拿出来用一下。好，放上去，这样就有一个门在这边就有了。OK，好，所以庭院的部分像这一块呢，就给各位先设计看看哦，好吧？给大家稍微练习一下，看看刚刚我们讲的，好，墙壁还有这些物件怎么做复制，怎么做对齐，还有它的间距分配，看看会不会，好吧？交给各位喽。所以同学看看有没有什么问题哦。